弹感艺术是咱们西藏独有的一个艺术门类，所以那个弹卡的影响也是不光是咱们那个国内国外都知道，弹卡就是西藏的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美术，包括那个全国美展，国内大的那些美术展览啊，那些报道，比如说那个报那个全国美展的话，他那个名单里头没有那个弹卡，所以那个我是那个今年要求就是以后列这个那个弹卡去报到咱们那个名单里头，然后那个我们的话弹卡艺术家们随便可以报那个的国内最大的那些美术展览，然后相互学习，就用这个平台。